好嘞，我们只是一个普通青年，今天来到了一个小镇，据说呢，这里藏着一个非常可怕的怪物，他称之你为做题家，而且会把你给你干掉。好嘞，我们来探索一下，看能不能发现这个可恶的怪物吧。什么声音？哎呦！好嘞，我们来到了。这个，嘿，我跑，你追我，你追到我，你追你追，哎，你追我，你追不上我，哎，看看追不上，哦，shit，哦哇！悄悄地过去，看看他还在不在。他还在，他应该没发现我们。好嘞，我们在。赶紧跑，赶紧跑！我们要跑到飞家二楼，快到，跑到飞家二楼。哎，我上来了。在哪儿呢？来到景家二楼，景家二楼阳台，这次跟他来一个绕圈，看看他，哎哦shit，走书房，这次直接上匪家二楼，哎呦我fuck。嘿嘿嘿，嘿嘿嘿，喂，我藏墓地。哎，你看他从那儿过来，哎，他下不来，哎，他卡那儿了。嘿嘿，你个废物，敢说我们做题家，八嘎，你个羊八嘎。昨天前天死的是不是就是你的亲人啊？八嘎，哎呦我 shit。哎，他又下不来了！哎，又下不来了！嘿嘿，他下不来了！哦，谢谢，别卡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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！别卡我啊啊啊！哎，小镇还是地头熟啊！哎，卡那儿，哎，锅炉房出去，哎，对，我再绕个匪家，哦shit，别卡我。好的，为了正义，为了所有的千千万万的做题家们不再被嘲讽，今天我跟他拼了！好嘞，放马过来吧，你个羊八嘎！来呀，你个八个鸭子！来呀！
刚刚发生了一点失误，我今天就要在墓地和他同归于尽，一个八嘎呀吧。爱你孤身走暗巷，爱你不跪的模样，爱你对峙过绝望，不肯哭一场。